迄南七股盐山，每一年过年前，拢会打造装置艺术。今年特别做6米悬的细红仔，融合着地景甲气候的议题，希望游客嘛会当关心环境保育。七股盐山年度大型装置艺术古水上场，6公尺悬的白色红仔身材圆滚滚，佫会肥肥啊笑，徛伫咧盐山尾流，正做冬天上卡哇伊的冰清。6公尺高的一个疗愈雪人当主题，那我们希望说呈现的是对环境永续的一个关怀。今年装置艺术以白色红仔为主题，除了到达盐山的特色，嘛有详细的设计，呼应气候暖化议题，提醒游客爱加关注环境保育。AR 的一个设计，那我们在活动当中呢，我们可以让游客打卡。这边除了 AR 趣味体验，同时嘛有囡仔游戏区，欢迎民众有闲会当来这行行溜溜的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